老外先别急着震惊，先让我们老内长点见识。刷到一个外国博主坐飞机，乘务员给发了2条随行咖啡棒，打开外包装，里面还有一层。博主以为这是传统的速溶咖啡，还想着要撕开里面那层。打开了第一包的时候，我以为这个还要打开，谁成想的就是直接丢进水里泡的。还好刷到你的视频了，不然我这个老内也会撕开第2层包装撒进去了。而这款包装是飞机专供，因为正常的速溶咖啡在旅途中冲泡没有搅拌棒，而且撕开的力度大小，很容易导致撒的粉末到处都是。这样设计就完美解决了上述问题，可以边泡边搅。咖啡棒上的小孔还有过滤的作用。乘务员 be like， 每一次发每个人都要教一遍。而打开评论区才知道，原来早10几年就有这种包装了，不过装的不是咖啡，是果茶和茶叶。怎么我从来都没见过？